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真情故事会。早上6点，砂锅小火煨着皮蛋瘦肉粥，咕嘟咕嘟散发出浓郁的香气。我撒下一把香葱，将煮好的粥盛进碗里，送到江明帆嘴边。他断了腿，这几日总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天才亮，床边已经落了一地烟头。我劝他少抽点烟吧，回头嗓子疼。江明帆转过脸，浑浊的双眼恶狠狠盯着我。有你什么事？一天到晚管得宽。老子抽了一辈子烟也没抽死，就你他妈一天咒老子。我的耳朵听不下去，支好小桌板，转身去叫孙子起床。小孙子才上1年级，睡眼惺忪穿衣服，纽扣都扣歪了一颗。我帮他整理，听儿媳妇说：“妈，我那件衬衫别放洗衣机，你帮我手洗了吧。”孙子说：“奶奶，我不想喝粥，我要吃面包。”儿媳妇闻言皱起眉：“妈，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早上喝粥不顶饱，还升血糖。煮2个鸡蛋啊，配上牛奶面包，多好的早餐。”我只能解释，他爷爷爱喝粥，大早上的我也来不及准备这么多。儿媳哼了声，是来不及还是不想？算了，我也没胃口，不吃了。他穿上鞋子，风风火火出了门。我送完小孙子上学回来，儿子刚下夜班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他交代我，我睡了，你别吵我。还有，今天我要吃大闸蟹，你记得买几只。我看看时间已经8点了，今天我要去医院检查。这2天总感觉喘不上气。交了钱，大大小小几番检查下来，我不禁祈祷起来。千万不要有什么事，儿子结婚已经掏空了家底。小孙子还小，正是用钱的时候，我不能成为他们的负担。老天听到了我的祈求，我没什么大病，只是肺上长了个小结节。医生叮嘱我，还是要治疗，不确定良性恶性，后续要是长大也有肺癌的可能。我的心放回肚子里，过个几年，等我70岁也没有治疗的必要。一瓶农药，学我妈的样子，死了拉倒，不给小辈们添负担。回到家刚放下外套，江明帆拄着拐杖从卫生间出来。我进去一看，果然还是那个臭毛病。马桶上、地上稀稀拉拉淌着几滴黄色尿液。江明帆不爱干净，为此新房装修时特地装了2个卫生间。我沉默地刷着马桶，却见江明帆跌跌撞撞跑来，手里拿着从我外套里翻出来的发票。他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1049。我点点头，下一秒一个耳光忽然向我袭来，只觉得一阵天旋地转。我看着江明帆的嘴巴一张一合，却听不见他在说什么。儿子结婚后，我以为自己不会再挨打，我以为这辈子的苦难都到了头。我嫁给江明帆的前1个月，村里刚死了一个女人，按辈分我得叫她嫂子。就因为可怜孩子，给孩子吃了个鸡蛋，就被她男人活活打死了。我也想不明白，孩子又不是野种，一个鸡蛋也吃不得吗？那男人肯定很坏。但相反，他风评很好，别人提起来都说他老实，乡里乡亲找他帮忙，有求必应，就是自家有困难也得帮朋友。也是这么一个人，活活打死了自己的老婆。说起来，大家都觉得可惜。没人说了我和江明帆的亲事，他家给我家办头猪，我到他家去做老婆。有一天晚上，我爹喝了很多酒，他说我要到别人家去，
以后累死累活是别人家的老黄牛，家里一点便宜占不着。越说越气，越说越急，抽出灶堂里的火钳就要打我。我抬手挡了下，手臂被烙出筷子长的伤，真疼啊！疼得我拔腿就跑。我穷，一辈子没读过书，不认识字，也不开化，不知道女人有什么路能走。我跑来跑去，跑进了一条死路。彼时我和江明帆尚在浓情蜜意中，我跑到了他家里。江明帆第二天就把那头借来的猪扔给我爹，告诉我爹以后我李桂兰就是他家的人。后来为了这半头猪，江明帆每次打我都要说：“你是我半头猪买来的，我就是打死你，你也得受着。”我嫁给江明帆才知道他家也很穷，不仅穷，江明帆还异想天开，做着一夜暴富的梦。结婚半年，他就伙同别人到江西做生意，再回来是3年后。他不仅被人骗光了本钱，还欠了100来块的外债。100来块，在那个时候是天价了。似乎是被打击到了，江明帆从此一蹶不振，每天只知道在家里喝酒抽烟，和村里的二流子混在一起。家里的粮食刚收下来，除了卖去还债的，剩下的还没进蛇皮袋里，就被他许诺借给别人。我挺着大肚子，刚卖完稻子回来，打开蛇皮袋，粮食已经见底，搜罗都不够晚上一顿饭。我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拉着江明帆的袖子，让他给个说法，让他去把粮食要回来。动静闹得很大，江明帆自觉丢了面子，拖着我的头发将我拖到家里，锁上门，不住用拳头击打我的头部。很快，我的头就肿得看不出人样。江明帆把我扔在地上，警告我，再管他的事就把我打死。因着挨打，我早产了，生下了我的女儿。我从眩晕中回过神，才想起来，我已经很久没见过女儿了。儿子把我送到医院，一边指责江明帆这么大岁数了还动手，一边责怪我：“妈，你也真是的，你哪里不舒服跟我说呀？我带你去诊所看看。你不知道医院都是骗钱的吗？”其实我说过很多次，儿子总说过2天，过2天，过2天，成了没影的2天。一通检查下来，白细胞有点高，医生说我体内有炎症。再往细了查，要花大价钱。儿子不大愿意，匆匆的补习班过2天就要交钱了。其实我知道是那方面的病。江明帆不干净，就连累我总有炎症，彻夜难眠的痒，还有火烧一样的疼。我悄悄把医生拉到一边，大夫，给我开点女人用的药。医生拒绝了我，没有确定病因，他不能开药。声音有些大，儿子听见了。他和江明帆一样，都嫌弃我丢脸，此时背过身子。裤裆里的那点事也要在这里说，我一天工作7、8个小时，累不累啊？妈，你就不能让我省点心吗？我赶紧从床上爬起来，拿了治疗耳朵的药，跟在儿子后面回家。亦步亦趋跟着，就好像小时候在田头上，儿子跟着我。他说长大以后要让我过上好日子，再也不用提心吊胆过日子，不用为了1毛钱累弯了腰。我走着走着，眼泪就掉了下来，再走着，就有什么从下面掉了出来。我想，我还是应该去看看。那是女儿出生之后的事，因为早产，女儿只有3斤多，小猫似的，呼吸微弱，人人都说养不活。江明帆也让我扔了，明年再生个儿子。可我舍不得，
这是我的第一个孩子。月子里第3天，我下地了。我从村头走到村尾，借来小米熬米汤，一点一点灌进她嘴里。女儿活了过来，她从猫那么大长到5斤、10斤、15斤，会叫我妈妈，会在我干活时安静地趴在我背上。她是个很乖的孩子。女儿3岁时，我又怀孕了，这次倒是个儿子，可他没活成。江明帆染上了赌博，他很快又把家里的粮食输了出去。我去坐庄的人家里找他，江明帆不由分说对我拳打脚踢。于是那个孩子一生下来就是死的。江明帆骂我晦气，我想离婚。可摆在我面前的只有2条选择，要么把半头猪还给他离婚，要么他就打死我。我抱着女儿选择了过下去。几年后，我又怀孕了。江明帆如愿有了儿子。这次没躲过计划生育，我还没下床就被大队的人拉去安了节育环。江明帆蹲在外头唉声叹气，可惜了，没多生几个儿子，没用的女人。他很快找了一个姘头，是村里的寡妇。每天半夜，江明帆都会偷偷跑出去和那个女人私会。我早就死心了，只想拉扯2个孩子长大。可家里太穷，孩子饿得2眼发昏。那天赶集卖完韭菜，女儿饿得走不动路。我向她许诺，等回到家，家里的母鸡下了蛋，我就煎一个荷包蛋给她吃。为了这一个鸡蛋，江明帆把女儿抱起来，直接扔了出去。他大骂女儿是下贱货，嘴巴馋得没边。我去劝，却被打破了头。那一刻，我终于明白了那个为了一个鸡蛋被丈夫打死的女人。可我不能死，我还有1双儿女。我不住求饶，终于平息了江明帆的火气。当天晚上，女儿发起高烧，不住吐黄水。我知道，如果得不到医治，她必死无疑。我提着镰刀找到了寡妇家。那是我唯一一次和江明帆对着干，虽然还是被他打了一顿，但我的镰刀砍伤了他的胳膊。江明帆被我的狠绝吓了一跳，当天晚上跟着我一起借钱，凑到了女儿的手术钱。我背着女儿走了一夜，走到县城。那段路上有什么从我的身体里掉了出来。很久很久之后，我才知道那叫子宫脱垂。儿子开始打听我到底有多少钱。妈，你给我交个底。我存了些私房钱，是早些年江明帆出门打工，我在家里种地存下的。见我不回答，儿子也生气了，他愤怒地质问我：“你是不是打算把钱都留给我姐？既然如此，你找他给你养老去吧。”我抬起头，第一次觉得自己的儿子这么陌生。儿子看见我满眼的诧异，也有些心虚，半真半假向我解释：“妈，不是我小气，是之前我姐离家读书，你给了她3万。可是你看这么多年，我姐管过你吗？不都是我在照顾你？你要是现在还瞒着我，那真是伤了儿子的心。”我喉咙干涩，说不出话，沉默了良久，才缓缓道：“我只给了你姐姐3万，你呢？你读书买房买车，我又哪里没出钱？你的花费比你姐姐多得多，你有什么脸指责我给你姐姐花得多？”儿子哑口无言，最后落下一句：“既然如此，你去找我姐好了。”他说罢就拨通了女儿的电话，久违的我听到了女儿的声音：“喂。”儿子没好气地说：“你把妈接走吧，她在我这过不下去了。”我在房间里收拾东西，江明帆对我颐指气使：“老太婆，帮我擦擦身子。”我看着这个男人真是厌恶极了，
破天荒的，我没有听他的话。江明帆挣扎着要起来打我，却因为拐杖被我扔在一边，不得不作罢。江明帆，你的腿真是因为钓鱼摔断的吗？他愣了愣，回答：不然呢？我揉揉膝盖，因为常年劳作，一到阴雨天就疼。其实我知道，你是因为跟女人偷情，被她丈夫追着打，踩空了楼梯才摔断的。你瞒着我，儿子也瞒着我，可我都知道。我活了一辈子，时时刻刻都在装糊涂，可现在我装不下去了。江明帆，你真让我恶心。江明帆定定看着我，他还想如同以前一样追着我打。可是他老了，多年的放荡生活让他外强中干。我们都老了，他也不一定打得过我了。江明帆喘着粗气，告诉我，儿子才是保障，女儿都是嫁到别人家的赔钱货，我倒要看看他能养你到几时。我没有说话，我同他吵了一辈子，早已厌烦疲倦。我只是不知道要以怎样的面目去见我的女儿，一个没文化的、满身是病的、半辈子浑浑噩噩的老太太。仔细算算，我和女儿差不多10年没见了。当年她偷摸上夜校，没有学费就从我的钱匣子里偷钱，我看见了，却什么也没说。私心来说，我不希望女儿的人生和我一样黑暗且看不到头。再后来，她告诉我自己考上了什么成人大专，我不知道什么是大专，只是女儿说大专比大学差一点，但在大专努力学习也可以上大学。我是知道的，上了大学就能出人头地，有出息了就不用像我一样嫁给一个有暴力倾向的人，挣不脱逃不掉。女儿说上大专也要很多钱，她很为难，她跟我说，算了妈妈，我还是不去了。天气很晴朗，万里无雨，风吹过麦田，麦子的香气沁人心脾。我告诉女儿，没关系，妈妈会种地。好景不长，在外游手好闲几年的江明帆又回来了。他一回来，这个家又开始鸡飞狗跳。女儿已经到了嫁人的年纪，江明帆找了媒人，收了彩礼，要把女儿嫁出去。那天晚上，女儿从院子里翻出来，带着2件衣服，开始了她的逃跑。我追了上去，女儿吓了一跳，她以为我是抓她回去。我递给她一个布包，里面是我攒了好几年的3万块钱。女儿看着我，眼泪汪汪。我让她往前走，不要回头，以后也不要联系我，只要我不给她打电话，就说明我过得很好。20多年前我跑出家，跑进了一条死路，我希望我的女儿可以有一条截然相反的路。我回到家，儿子不解地看着我，妈，你把钱都给姐了，我怎么办？这3万块钱，儿子记了好多年。我的行李很少，收拾起来只有几件衣服，春秋的2件单衫，夏天的2件褂子，冬天有1件羽绒服，是好东西。我穿过一次，又轻便又暖和，就是洗起来费劲，要干洗。1次30块，我一直没舍得穿。我把羽绒服仔细地叠好，收进包里。江明帆拄着拐一把，将衣服抽了出来。他盯着我，恶狠狠地说：“这是我儿子买的，你别想带走。”江明帆警告我，好好的日子不过，我倒要看看那个赔钱货能养你到几时。不给就不给，不要就是。我背着那个轻巧的红色背包，只觉得越来越沉，好像我的半辈子都压在上面。我直不起腰，驼着背走出了门。儿子没有挽留我，
我听见儿媳问他：“他走了，谁给我带孩子？”儿子哼了一声，随他去，闹够了自己就回来了。我没说话，走出了这个我几乎用一生才付清首付的房子。女儿在外面等我，她也40了，还没有结婚，开一辆红色的小轿车，头发也是张扬的红色，脸蛋和她20来岁时没什么区别，一样的娇艳。其实女儿大专毕业后回来过，那时候她刚刚工作，只是一个小文员。女儿在大城市租了房子，她跟我比划：“妈，那个房子可小了，只能放下一张床、一张桌子。我吃饭都得蹲在床上，嘿嘿，衣服也只能叠好了塞在床底下。”她趴在我的腿上，像她小时候那样乖巧。妈，对不起，我现在可能没有能力还你钱。我摸摸她的耳朵，哪有父母问子女要钱？你过得好，妈妈就开心了。女儿泣不成声，她的假期很短，下午到家，第2天晚上就得走。短暂的团圆并不温馨，只有鸡飞狗跳。江明帆逼着他还清那3万块，他的理由很多：儿子上高中要钱，家里的房子翻新要钱。女儿大了，总有些不服的叛逆在，她像一头暴怒的狮子。你也配说为儿女这样的话？家里的活都是妈妈在干，你只会吃喝玩乐，把家里的钱输出去。江明帆正值壮年，我们2个加在一起都不是他的对手。我挡在女儿身前，他扔来的碗砸在我头上。我声泪俱下指责他，可以偷家里的钱去给姘头买金戒指，却容不下女儿拿一点立足。江明帆瞪圆了眼，一个赔钱货，以后都是别人家的，像你一样。4个字伤透了我的心。原来江明帆从来没有看得起我。我想走，儿子拉着我的胳膊，他说：“妈，我舍不得你，等我长大了，日子一定会好起来的。”女儿让我跟她走，可我知道她的房子很小，她自己易过的艰难。我同女儿说：“走吧，别回来了，他会卖了你，就像你外公卖了我一样。”日头照在人身上，火辣辣的疼。女儿将我塞进她的车里，还没说话，眼泪就掉了下来。妈，你过得这么苦干嘛？不告诉我？我不敢，我怕成了她的负担。我记得她说过，大城市生活艰难，她被人排挤刁难，没站稳脚跟的时候，成天乘宿加班，熬得眼睛害了病。我记得他说过，租住的房子狭窄潮湿，地面反潮长霉菌，他得了肺炎，不敢去医院，靠吃药硬扛。我更不敢，是因为家里的收成都换成钱，也不够儿子的首付。是后来征地才解了燃眉之急，而分下来的一分没落到我手里。我帮不上女儿，也不能拖累她。女儿伏在方向盘上哭：“妈妈，我的傻妈妈。”她带我回了家，房子不大，2室1厅，却装潢得很温馨。女儿养了2只猫，都是她从小区捡来的。她记着的，小时候哭闹不止。我把家里的狸花猫放进她的被窝，女儿就不哭了。那只狸花猫聪明伶俐，只靠外面的猎物就能过活，它很亲近我。后来江明帆想把它吃了，他说一只畜生有什么好惦记的。女儿躲在被窝里偷偷哭了一晚上，我走了1晚上的路，把狸花猫扔了好远好远。第2天江明帆没找到猫，气得要打我，却又因为地里的包谷要收作罢。女儿和我在玉米地里扒包谷，我偷偷同她讲：“
妈妈把狸花猫扔了，扔了很远。女儿沉默着，只有红肿的双眼，干涸的泪痕。我问她：“你会不会怪妈妈？”女儿哽咽着：“扔得好，扔得越远越好。”是啊，走吧，走得远远的，永远不要回头。我手里的包被女儿接过，她翻了翻，里头只有几件衣服和一张存折。于是咬着牙：“妈，明天我们去买新衣服。”我局促地坐在沙发上，妈住在你这会不会不方便？女儿突然笑了出来，她抱着我：“妈，我已经有能力给自己一个家了，给我们一个家。”她带着我一起刷短视频，总有催泪视频。女人这辈子是没有家的，她在娘家借住18年，在夫家贡献一辈子，最后被几个儿女赶来赶去。到咽气那天，也不知道自己活个什么劲。我觉得很有道理，又没有道理。我的女儿很好，她会让我在这个房子里安安稳稳地老去、死去。她会陪我看云起云落，会有2只猫在我身边嬉闹。可是凭什么呢？凭什么江明帆可以痛痛快快享受一辈子？凭什么一切都给了儿子，最后我这把老骨头却要让女儿负担？世上不该有这样的道理。第2天，我习惯性的早起，为女儿做早饭，她却挽着我，温柔地说：“妈，咱们今天不能吃早饭，去看病，去看看女人的病。”我又一次躺在了医院的病床上，面对检查单，女儿并不看金额。我想起上次躺着这，儿子说我不懂事，只知道浪费钱，钱浪费在因为生育落下的病。医生说我感染了 HPV， 有些为难地看着女儿。女儿只说治，她可以没有钱，却不能没有妈妈。那一刻，我打定了主意，我不能留在这。等了2个月，儿子终于给我打电话，他的语气并不好，带着几分埋怨和责怪：“妈，你还没闹够吗？该回家了。”透过屏幕，我听见儿媳妇的抱怨：“爸在家什么都不干，就等着人伺候。我又要接送孩子，又要上班，让他在家做个饭都不行。你再不回来，我就带着孩子回娘家了。”儿子没说话，只是面色不好，就那么静静地看着我。女儿气不打一处来：“妈是你们的奴才吗？什么都要妈做？我告诉你，妈就跟我过，她不会回去的。”我打断女儿的话，收拾起自己的东西：“你来接我吧，我跟你回去。”妈！女儿发出一声尖叫，圆圆的杏眼直直瞪着我，最后恨铁不成钢地从牙缝里挤出一句话：“你就那么放不下那个家吗？”我点点头，在女儿失望的眼神中，把那个轻巧的红色背包挎上肩膀。女儿不再说话，只是抹了抹眼泪。我现在确定了，在你心里我还是没弟弟重要。不是的，我不知该怎么解释，只是觉得他们享受了我用一生摘下的果实，怎么能什么都不付出？我坐上儿子的车，又回到了江明帆身边。他看上去很不好，脸色灰灰的，那条骨折的腿过了2个多月还没好，外皮看着鼓鼓囊囊的，脚面更是有了创口。江明帆嚷嚷着要吃黄鳝，他浑浊的双眼盯着我，要新鲜的，自己杀。我不爱吃黄鳝，处理起来麻烦。黄鳝滑溜溜的，摸着蛇一样，叫人心里发寒。我爱吃鸡肉，做小炒鸡，放青红辣椒，烧得辣辣的，每一块肉都裹着酱汁，咬起来满是韧性，唇齿留香。所以我没听江明帆的话。我翻出他的养老金，
买了一桌子自己爱吃的。江明帆挣扎着要来打我，可他的腿实在不争气。我轻轻一脚，他就摔在地上，拖着伤腿，哎呦哎呦叫唤。江明帆叫嚣着，等他好了要打死我。可是他好不了了。江明帆伤了腿，还惦记着他的相好，那个寡妇张秀。她比江明帆大了3岁呢。早在我没嫁过去时，他们就在一处厮混。张秀的丈夫死了之后，更是明目张胆。然而张秀比我聪明，她看出来江明帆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，所以她享受着江明帆的好，却从来不提在一起，就是3婚也没轮上江明帆。如今第3个丈夫也死了，张秀又成了寡妇。江明帆拖着断腿去给他送饭，全然忘了自己的腿是被谁打断的。他理直气壮地指挥我，下次别放辣椒了，秀不能吃辣。我嗯了声，知道了。江明帆才满意，这样的我才是他熟悉的、听话的、懦弱的李桂兰。江明帆走后，我把他的养老金、征地剩下的钱全部捏在了自己手里。我去医院复查了身体，得到了自己的病已经好多了的消息。于是我又晃荡着出了医院门。天气凉了，我给自己买了几件好衣裳。看着镜子里那个干瘪的小老太太，才觉得有了点人样。做完这一切，我才慢慢走到了小区。以前我总是很忙，忙着家里的大事小事。小区里的情报站从来没去过，今天我也有时间可以和他们说说闲话。我说我年轻时过的苦，丈夫天天打我。老了，他还是惦记自己的姘头，一天天地不着家。人越来越多，我越说越可怜。不知道是谁说的，老妹妹，你得硬起来呀，给他个厉害瞧瞧才行。我知道他们只是想看热闹，可我还是带着他们来到了张秀的家。白事的流水席才刚刚撤去，围观群众路过一片狼藉，个个眼里都闪烁着八卦的光。江明帆有张秀家的钥匙，我也偷偷配了一把。打开门，2具缠绵的苍老躯体在沙发上纠缠，丑陋、恶心，不忍直视。我顺理成章地撒泼打滚。时间仿佛倒退了数十年，张秀楚楚可怜，躲在江明帆背后，眼睁睁看着我被打得头破血流。可我老了，我已经不会为了情情爱爱再去对一个人失望。我一下又一下撕扯着江明帆的腿，我知道他肯定是得了病，不然不会那么久小腿还不痊愈。果不其然，江明帆发出撕心裂肺的喊叫。可这还不够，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有老年人，也有青年人。2个老东西松弛的皮肉，丑陋的躯体被清清楚楚拍了下来。闹剧结束后，我找到对方，从他们的手里买下照片，打印出来给张秀和江明帆的亲朋好友一人发了一份。已经丢脸了半辈子，现在反而可以泰然处之。儿子怒不可遏，问江明帆到底要干什么。江明帆垂着头，他嚣张了一辈子，到老结结实实摔了个跟头。儿子指着他，你跟那个张秀折腾了一辈子还不够是吧？年轻的时候那样对妈，老了又让我们做小辈的丢脸。儿子说着望向我，我在他的目光里平静说出：我要离婚。下意识的，儿子说：那么大年纪了，离婚多难看啊。我反问他：他今天闹的这一出就不难看吗？儿子沉默，江明帆缩着身子嘟囔着：离了婚，谁伺候我？我仔细的看，发现他们2个长得很像，父子俩骨子里都是一样的自私，所以我很清楚，
自私的儿子很快就会把自私的老子赶出家门。江明帆的腿烂了，可他不在意，他说人老了都会这样。他还惦记着他的绣，翻箱倒柜找了许久，也没找到自己的积蓄。于是恶狠狠问我的钱呢？我很平静地告诉他，在我这，留着给你看病。江明帆浑不在意，我没病，把钱给我，我要去看秀。我从包里抽出1000块给他，江明帆虽有不满，但还是拿着钱走了。别看他们好了几十年，江明帆也防着张秀，怕他不给钱，他的秀就不跟他好。江明帆走后，我立刻打给儿媳：“丽丽啊，你爸拿着钱出去了，是不是去拿给那个女人啊？”我拦不住他：“丽丽啊，你可要劝劝你爸。”在丽丽眼中，我始终是个胆小的老太太，被江明帆打了一辈子，没有一丝坏心眼。放下手机，我等着儿媳把消息捅给儿子，由他们闹去。当天晚上，儿子把江明帆揪了回来，要他老老实实交代究竟给了张秀多少钱。这么多年贼就出在眼皮子底下，怪不得妈连看病的钱都拿不出来。他哪里是怕我没钱看病，他是怕我死了留给他的财产少了份额。江明帆算不出来，他抽烟喝酒吃喝嫖赌，自己的糊涂账自己也算不清楚。我趁着这时候又提了离婚，儿子还是不同意。离婚，夫妻财产是要平分的。他害怕离了婚江明帆的钱都给了张秀，所以他不愿意。儿子看了看江明帆的腿，那条腿本来就烂了，又被我抓得血肉模糊，看不出一点好样来。他恶毒又畅快地说：“让你接济那个老女人，你自己看病去吧。”江明帆开始日夜叫着腿疼，像我从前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浑身都疼。可他的钱都在我这里。江明帆求我，他跪在床上不住道歉：“桂兰，桂兰，我对不起你。以前是我猪油蒙了心，放着你这么好的女人，不要跟那个姓张的好。你打我骂我都行，求求你了，给我治治我的腿吧，我疼啊，疼得受不了了。”我静静看着，听江明帆叫了一夜又一夜，终于儿子受不了了。我拿出江明帆的养老金，让儿子给他治病。江明帆动手术那天，张秀也来了，他提着果篮和鲜花。笑话，我还是太心软了。如果是他受了那么大的罪，肯定看着江明帆活活疼死。张秀说：“等老江好了，看他不打死你。”可是江明帆好不了了，他的腿是糖尿病足，已经烂到神经，没有办法保守治疗的截肢。张秀不知道什么是糖尿病足，还觉得江明帆是小病。他惦记着江明帆的养老金，每天都来医院看他，撺掇着江明帆立遗嘱，把财产都留给他。一碗一碗的小米粥喂下去，机器不住报警。医生气得骂娘，江明帆还要护着他的老寡妇。儿子把张秀赶了出去，他来不及看到江明帆吐血的样子。江明帆总算想起我劝他的话：“少抽点烟吧，老了肺得病了怎么办呢？老子抽了一辈子烟也没事，就你天天咒我，信不信我打死你？”江明帆正然看着那滩血，他的肺上满是阴影，已经多处转移，是肺癌，且命不久矣。我忍不住弯了嘴角。江明帆面如死灰，却还要逞强：“我还有儿子，儿子会给我治的。”儿子为难地看着我，我知道他是个好面子的人，要给他一个理由，顺理成章
把亲爹赶出家门。江明帆截了腿，养老金还剩8000多。儿子打算着卖房给他治病，儿媳和他吵得不可开交。你要是敢卖房，我们就离婚，把我的那一半给我，随便你怎么给你爸治病。江明帆大气不敢出一声，他只要发出一点声音，儿子就会对他大吼大叫，暴躁的样子让他仿佛看到了年轻的自己。最后，儿子和我商量着用我的养老金还有征地上的那些钱给江明帆治病。他泣不成声，一如小时候让我可怜的手段。妈，你帮帮我，我不能不孝啊！我没有答应他，只是隔天在房间里把手机声音开到最大。我老了，不知道自己耳背的毛病，总是大声地说话。我装模作样的和女儿聊天：“闺女，我中了彩票呢。对，存了死期，我可不想给江明帆用。我想和他离婚，你弟弟说了，要是离婚财产得平分。我不想和他平分，也不想给他治病。反正这些年他也给了张秀不少钱，这病又治不好。离了婚，让那个老寡妇照顾他到死有什么关系？我想好了，你弟弟要是不愿意，我就还去你那。谁给我养老，100年之后我的钱就给谁。我老了，总该过几天好日子。当牛做马一辈子，老了我也想出去旅游，凑凑你们年轻人的热闹。说完，我按下女儿之前给我发的语音：妈，只要你想，我随时接你回来。门外，我听见儿子踢到桌角发出的痛呼声。第二天，一切就变了。儿子把江明帆仅剩的8000块钱扔给他，又变成了小时候正义的模样。你打了我妈一辈子，老了还闹出这样的笑话，你把我妈置于何地？我想清楚了，我不会给你治的，这样对我妈不公平。况且你已经是晚期了，医生也说治不好。剩下的日子还有什么没完成的心愿，就去做吧。我知道你惦记着那个老寡妇，所以我这次来是成全你的。你和妈离婚吧，然后就搬到她家去。这些年你明着暗着接济不少，最后这段时间她照顾你应该的。江明帆定定看着儿子，最后也不由得笑出来。好好好，不愧是我儿子。65岁这一年，我和江明帆离婚了。此时的他已经苟延残喘，可他还是个一流的骗子。他拿着8000块哄着张秀，只要好好照顾他，以后不会少了好处。可养老金1个月只发1000多，又哪里够得上开销？张秀很快识破了他的诡计，把江明帆赶出了家门。江明帆成了一个乞丐，人们提起他的时候，没有一个不吐唾沫，都骂他是活该。我从海南旅游回来，在路边看到了江明帆，他已经死了，半边身子埋在雪里，惨白的脸上挂满了泪痕。他后悔了吗？大概是吧。希望他下辈子做个好人，实在不行，做条好狗也可以。我回了家，儿子系着围裙，已经做好了4菜1汤。儿媳也是满脸堆笑，温柔地唤着我：“妈，快来吃饭。”饭桌上，他们又问起存款的事，我笑笑只说：“急什么？等我死了，都是你们的。”后记：母亲死后，江成军把他的房间翻了个天翻地覆，也没找到那张存折。那张存了400万的存折。他在葬礼上质问姐姐，是不是他私吞了母亲的财产，却见姐姐一脸茫然。母亲从来没说过彩票的事，江成军才恍然大悟，自己被骗了。
恼羞成怒的他恨不得把母亲的骨灰扔进下水道，却在收拾遗物时找到了一本日记。江成军在日记里说：“等我长大了，一定会保护妈妈，让她不被欺负。我要给妈妈买最大的房子、最好的汽车。我要永远永远和妈妈在一起。”不知怎地，翻着翻着，江成军的心猛地酸楚起来。他才发现自己不知不觉中成为了和父亲一样的人。江成锦成年后就给自己改了姓，和母亲姓李。他始终想不明白，为什么母亲不愿意在自己身边安享晚年。可看着母亲在弟弟家过得好，他又安心下来。直到葬礼上，李成锦才知道，这好来自母亲的欺骗。他回到家，在衣柜的最后一格发现了母亲的存折。母亲的养老金、省吃俭用存下来的钱都在这张存折上。李成锦泣不成声。李桂兰给儿女都留了最好的东西，